家里有小孩子，要备上一些秋梨膏。秋梨膏的用处，大家可以网上查一下。如果把秋梨膏做成棒棒糖的形状，带有甜甜的口感，小孩子特别喜欢吃。雪花梨2000克，把皮削掉，削的时候注意一点，小心别削到手。再用擦丝器把梨肉擦下来，去掉梨核，全部倒在锅里面。准备一个罗汉果，拍扁，撕碎和梨肉放一起，加4颗枣肉，半小块姜丝，把姜丝、枣肉、梨肉拌匀。然后盖盖大火煮开，转小火慢煮30分钟。时间到了后关火，打开盖子晾到室温。准备滤网和纱布，梨肉冷好以后把汁水滤出来，剩下的梨渣直接丢掉，把剩下的汁水全部挤出来。加25克黄冰糖进去，一直开中火煮，不用搅动。随着水分被熬出来，锅里开始冒大泡，这时转小火慢慢搅动，一直熬到取出一点滴到凉水里，冷凉以后是固体，敲起来硬邦邦就可以了。关火，稍微降温后加40克麦芽糖或者蜂蜜，温度降下来一点就可以加麦芽糖，千万不要冷凉，不然结块不容易拌匀。快速拌匀，然后倒在耐高温的模具里，最后冷凉就可以了。梨膏棒棒糖就做好了。石头美食，天天美食，我是石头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石头。